亲自有跟我们班主任提出要求，说我们的话呢，这个要坚持这个在前线支援解放军叔叔。孩子们，你们是哪里的？我们在讲我们是学生，那你们留下来做什么？我们留下来为解放军叔叔啊，这个洗衣服啊、擦炮弹啊、修公路啊，你们不怕苦吗？不怕。我们不仅的话呢是做这些工作，我们还要坚持学习啊，因为我们是学生啊。这个周一辉就根据我们对话回去的话呢，就产生这个歌词出来。他们不怕困难、刻苦学习的精神，因为即使在那种战火纷飞的年代，他们也为了保护自己的国家而贡献自己的一份力量。我觉得我们作为新时代的少先队员，也要学习他们的这种精神。